了。但是我们3个人当中，我算最娘娘腔，所以接下来就该我。不要再离题了。有飞碟。因为我不笨懂，因为我会上当。既然没有上当，杨千霈你是吃傻了，是不是？有飞碟。李秉贤，你小指头翘起来太讨厌了。哇塞！哇，那个流。好，就那块，就吃那块。天地气鬼天哪！我的妈呀！如何？哇，你好会听。哎，连骨头都不会吐出来。怎么样？它味道真的很好，好吃到说你每一家那种。喂，吃太多了啦。你把那碗白饭。我很想讲，可是我的手不听空的话。好口哦。真的很好吃，你知道，尤其是你吃下去的时候，那个软的油。滴出来了啦！我冒烟了。哇塞！你刚自己吃的时候，第一张螺丝我们都没讲。各位，先给大家示范，怎么样吃沙田乳鸽最奢侈。哇，那烟你看好大，真热，热腾腾的呢。来吃一口。哦，这更过瘾。吃那块，那个刚剥开它整只乳鸽基本上，因为它才足月，所以它的骨头都很嫩的。来一口大的。整个像是一只很大的鸡腿。